哇，龙哥升起来了。好，这样子要把这个口收起来，绑起来，先打结。不，哈哈哈！小心了啊，掉下来了。我要把上面滑轮放下来。哇，快！龙叔叔，我去采菜了。这么棒呢？采了什么菜给我啊？他去采了油麦菜。你要采油麦菜来让我做吗？蓝莓公主，小宝回来啦！我要喝水。洗手，洗完手给你倒。吃蓝莓，他们采的，洗过了。哦，好嘞，一会儿我也洗手。真的好多蔬菜呢，后面好多长成的，再不吃就会坏掉的蔬菜。我们那还是。哎，小宝，来。气球啦！姐姐，我看到热气球啦！竟然看到那我就跟你说实话吧。其实那是我们给你准备的惊喜。那个东西，那不是热气球，那是冷气球。那不是热气球，那是冷气球。我想做冷气球啊！做冷气球啊！它是我的惊喜。婉清，我有惊喜。婉清，我有个惊喜，你想不想做冷气球啊？冷气球，你想不想做冷气球？它可以晃啊晃啊，晃啊晃啊，晃啊晃啊，晃没了飞走了。小朋友们，现在我们要去玩热气球了。我不想去了，你们去吧。走吧，小朋友们。走。快得到礼物了。慢点儿，小宝慢点儿。等一下，小宝，等一下，停。我来做。小朋友们，过来，坐在这里，这里，来。这个礼物很大呀。现在告诉大家一件事情，就是小七姐姐特别为大家准备了这个热气球。小七姐姐说一下为什么会准备这个热气球呢？大家都很喜欢玩热气球，对不对？对。小宝上次一直说自己想玩热气球，因为5岁以下的小朋友是不能做热气球的，所以我们就做了一个这种仿制热气球，是我跟龙叔叔我们合力完成的。然后这个热气球里边呢是氦气，会很安全，所以一会儿呢我们小宝先做，然后我们大家轮流起来玩这个热气球，好不好呀？好的。那大家到小宝后面排队，好不好？先让小宝来体验一下，好不好？小宝。好，我是来检查一下安全的。哦，好嘞。那你要坐在下面，坐着比较安全，手扶着这里，框，安全啊，扶好了哦。好高大的气球，扶好了，小宝，我们来帮你。我知道了。一个人能可以？我应该拉走吗？好，那你了，那我来扶着，好不好？小宝准备好了没有？准备好了。你要一起拉绳子吗？来，走，准备好了，我们起飞了。起飞！哇，小宝飞走了！小宝飞走了！
好高好高了！你看龙虎在上面，这么多龙虎看不到你了。哇！导演一直挖热气球，然后开始以后，经常有点开开的笑，人家开开笑，还是有空间。开心发生的现象，你的热情。3、2、1，耶！嘿，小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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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拦住，拦住！嘿，嘿，嘿，哎呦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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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呦！你干嘛？干嘛去？惹我了，谁惹你了？就是他惹我。怎么惹你了？不是我是我第一，然后我第一个，让我最后一个。然后你就走了，你就生气了？对。我把墨镜给你戴好，这样才酷哦。不是我别哭，这是为什么？我的比他王的厉害。我这里吧，比他的那个好玩。啊，我想玩热气球，你能带我去吗？可是我没有那么多热气球，现在我这个。你又想玩这个啦？可是那个我可以玩别的，但是这个比他的那个热气球好玩嘞。热气球可是我给你准备的礼物哦。礼物还可以给大家玩。对呀，我们要分享嘛。虽然我是给你准备的，但是大家也喜欢，你给他们玩，他们就好开心哦。他们觉得哇，小宝的礼物我们都喜欢玩。他说小宝可爱，还可以让我，真是个好哥哥。对，真是个好哥哥，所以你不要生气。哈哈哈哈。因为小宝还蛮在意这个东西是我的，为什么他们也要有？所以我就希望让他知道，这就是你的，跑不了。但是呢，你可以给大家分享的呀，大家都很开心，一份快乐分享出去就是多份快乐嘛。跑过去，我说我们再玩一次可不可以呀？看看我们可不可以玩哦。来喽，来喽！来喽！你给他们玩，他们就好开心哦。有这个我也要玩了，我要坐热气球。好，轮到小宝了，是不是？喂喂喂喂喂！